你看过平成机械哥吉拉吧？帅气的肌肉外形设计，加上强大的战斗力，一度在战斗中占上风，更别说与嘎鲁达合体后的火力直线上升。那你知道吗？其实人类并不是完全靠自己的能力把它造出来的哟，因为这台超级机械哥吉拉的关键技术很多来自于1991年那场战役留下来的机械王者基多拉的残骸。他们将未来人的科技拿来做逆向工程，才拼出这台反哥吉拉兵器。也就是说，它是人类的胜利，也是人类文明的伟大交汇。